拿到这块雪花棉，冰种翡翠第一眼，画面就映入我的眼帘。这是一位母亲为儿子定制的一件玉佩。儿行千里母担忧，娘想儿来泪双流。人养育一年，育养人一生，也是这位母亲给予我的灵感。我设计了一尊观音，雪花棉更像是一种大爱，洒满人间。此刻我想到了汪国真的一首诗《母亲的爱》。我们也爱母亲，却和母亲爱我们不一样。我们的爱是溪流，母亲的爱是海洋。我现在广州挺好的，爸爸妈妈不要太牵挂。